这一日是甲申日，大清早丁卯时，邵雍先生家中的一只鸡在西北千位的树上鸣叫，但是邵雍先生感觉这只鸡鸣叫的极其的悲怆，就起卦来推测。巽卦的类象有鸡，因此上卦是巽卦，下卦西北方为乾卦，组成了六化卦，丰天小畜卦。巽卦先天数5加乾卦先天数1，再加卯时的4，总和数是10，10除以6，余数为4。小畜卦4爻为动爻。首先看周易小畜卦6、4爻的爻辞是有福，血去提出，无咎。大概的意思是敌人已经降服，血祭已经完成，远离了杀伤之地，惊恐害怕也散去了，所以没有灾祸，因此推测有杀鸡祭祀的现象。小畜卦有储蓄、暂留待用的意思。互卦是火泽葵卦。小畜卦4爻动支卦为重乾卦。咱们先看卦体，上卦巽，象意为鸡；下卦乾金，象意可以为铁锅。丁卯时，纳音为炉中火；甲申日，纳音为泉中水。6是华甲纳音，咱们以后单起一局来叙说啊。卯时正是鸡鸣生鸡的时候，但是下卦乾金有克上卦巽木，支卦重乾卦金也都是克巽木。互卦火泽葵卦的卦辞，葵小是鸡，互卦是内部的原动力。序卦里面说，家道穷必乖，故受之以葵，葵者乖也。葵卦在家人卦后一位，家人卦走到了尽头，就出现了葵卦，只在乖离，就是离别、分离、离开的意思。鸡鸣悲怆，可能他也感觉到了离别。以前在我们老家，一般只有来客人，家里面才会杀鸡待客。12地支酉也代表了鸡。甲申日，纳音为泉中水，水见酉为酒。互卦下卦对有口的含义，种种象意都有杀鸡饮酒的象意。成卦数为10，鸡为12地支的酉，再数也是10。邵雍就推测10日内会有客人来，要宰杀这只鸡。这个案例看似简单，其实内里涵盖了很多易学的原理和知识。例如学过6爻的话，丁卯为财，可以理解为调料、食用油；申见酉为桃花，桃花所冲之位为天喜，象意为兄弟爻，既有朋友来的高兴现象。甲申纳音泉中水，酉见水为酒，朋友来了，宰鸡喝酒是很高兴的哟。真的不得不感慨传统文化的魅力。以上内容虽然不详尽，但也希望我的这些浅见能够给到有缘的朋友带来一点的帮助。下面咱们来说一说枯枝坠地的卦例。这日邵雍先生行途中，阳光明媚并无风，西边的一棵茂盛的大树突然由枯枝自动掉落了下来。这个时候是戊子日丙辰时，邵雍先生心生一念，便来起卦。枯枝为槁木，为离卦，为上卦；西方后天八卦位是兑卦，为下卦，组合成火泽葵卦。再以先天卦数的兑为2，离为3，辰时为5，相加的合数是10，数字10除以6，余数为4，得到的是火泽葵卦。4爻为动爻，支卦就是山泽巽卦。先看周易火泽葵卦的9、4爻辞，葵姑遇元夫，交福，利无咎。爻辞没有明显的灾祸指向，不能反映发凶的问题，但是体卦为兑卦，为金，用卦离火，克兑金，为大凶。互卦上卦为坎，泄兑金；下卦为离火，克兑金，均是凶。支卦的用卦虽然艮土生兑金，但是无法起死回生了。兑金也就是体卦，在子日处于死地，兑金的象意为斧、刀等金属工具，日辰断法，兑2离3，加上辰时为5，共计为10，断为10日。以上是先得卦，以卦起数。所谓后天之数的卦例，综上所述断卦的方法可以归纳为以下几点：一、成卦之后先看周易的动爻爻辞，以断吉凶。第二点，在断卦之前要先学会排除互卦与变卦，也就是支卦，才能判断事情的整个来龙去脉。第三点，记得先天卦定营期的方法与后天卦定营期的方法是不同的。那么第四点呢，要记得断卦的分析思路是这样的：
用卦名分析加卦象直读加题用五行生克加分析互卦，再加上主卦和变卦的象类分析判断，就等于相对准确的预测结果了。可以翻看前面章节的视频，若有说明这些基本的思路。因为梅花艺术是学习易经一个比较好玩的方法，但是里面的道理义理还是需要好好来阅读领悟的。对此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多翻看前面的视频来参悟理解，有问题的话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互动，但是呢也希望大家能够以理观之。谢谢您的观看，后面咱们抽时间再来聊一聊梅花艺术。